好，看完了生词短语之后，咱们来看看第四课的课文部分。首先先看看标题，这个标题叫 Seeing Hands， 注意不要翻译成看见手了，而是可以看见东西的手。它相当于呢，在 hands 后面加了一个定语从句，叫 hands that can see things， 可以看见东西的手，就变成了把定语从句变成修饰语，变成 seeing hands， 这是好理解的。为什么呢？我们在第二课里讲过吃昆虫的动物，大家还记得吗？叫做 insect eating animals。 insect 是中心那个词，叫昆虫，这个动物本身在吃昆虫是主动的，所以后面加个现在分词，叫 insect eating animals， 是不是相当于 animals that eat insects？那按照这个逻辑呢，这个定语从句是不是可以把它改成，如果定语从句直接的改成形容词的话，是不是应该是 thing 加个连字符 seeing hands， thing seeing hands， 但这个 thing 是废话，看见东西呗，还能看见鬼啊，所以这个 thing 就被省掉了，只剩下 seeing hands。 大家相信都明白了，说为什么用 seeing 当一个修饰语，它跟我们上次看到那个第二课中的 insect eating animals 那个 eating做修饰语用法是一样的，相当于这么一个定语从句，就是能看见东西的手，六根能够互用，这一般是菩萨才有这个能力啊。用手能看东西，咱们看到底怎么回事，讲特异功能。咱们看第一段，先看第一句话，他说 Several cases have been reported in Russia recently of people who can read and detect colors with their fingers and even see through solid doors and walls。 这句话比较长，咱们先看看文法的分析。我们看到前面这个到 recently 是结束呢，可以看到句子的主干结构，对吧？若干的事例已经被报道了，在哪里呢？在俄罗斯，并且是最近。但在中文中呢，咱们语序一般是时间、地点、事件。老外呢刚好相反，叫事件、地点、时间啊。所以呢，他先说事件，事例被报道了，地点在俄罗斯，时间是最近。而且中国人呢不大喜欢用被动，在中文中一般咱们用主动翻译，因为李老师说过中文一般都能用主动，因为中文句子可以没有主语，所以它一定可以用主动。而英语句子呢，除了祈使句是必须有主语的，所以这个时候呢，中文的无主句在英语只好宾语当主语，它没有主语不行啊，所以英语中势必出现大量的被动。但它翻译成中文呢，按照中文语序，时间、地点、事件，对吧？被动变主动，最近在俄罗斯报道了几个事例，哎，特别通顺了，看。然后看后面那个 of people 意识到句末这是什么呢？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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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的什么什么，这个在第一课咱们讲长难句的变化怎么说过，大家看到 of people 到句末整个的一个大坨子黄颜色的，是不是明显应该修饰前面那个 cases 吧？因为 people's of 什么什么人的一定得修饰一个名词啊，你总不能说人的俄罗斯吧，不同什么人的事例，修饰是 cases。 为什么放到句末呢？因为这句话里这个后置定语太长了，而谓语动词 have been reported 三个字，地点状语 in Russia 两个字，时间状语 recent 就一个字，被句式平衡放到句末了。然后 people 后面画横线的这个斜体字，这是定语从句，修饰前面那个 people 是什么人呢？是这些人就好了。这是这句话的语法成分的分析。首先我们得特别注意这个改变正常语序这个用法，不但在高级阅读长难句要辨析，写作中我们自己也最好会操作就好了。咱们复习一下咱们在第一课讲过的语序的变化，咱们很快过一遍啊。第五页的第一行，第五页第一行啊 ，We can read a thing that happened 5,000 years ago in the Near East, where people first learned to write。你看，我们上说了，正常语序应该是事件、地点、时间。那、事件是我们现在能够读到呢，这个发生的事儿。什么发生事儿呢？你看，后面先跟的是时间状语，5000年前；后跟的地点状语在近东地区。它违背了事件、地点、时间这个正常语序。为什么改变语序了呢？因为在地点状语后面挂了一个定语从句，这就是后面那个 where 引导定语从句，修饰这个近东地区，造成时间状语较短，这个地点状语长得多，改变语序了，对吧？第一课咱们说过，这是复习。我们再复习，在第五课，就是29页的倒数第三行，29页倒数第三行开始。咱们回顾一下，他年轻人可能呢比较自大，可能没有礼貌，可能呢比较这个冒冒失失的，可能呢比较愚蠢，比较傻。但是呢，我不会像所谓长辈们应该受尊敬那种陈词滥调去寻求保护，好像仅仅年纪大就是个值得尊敬的理由似的。这个翻译咱们在第一课说过。但你注意这个中间黄颜色的，明显改变正常语序了。为什么 ？Turn 如果跟 for 还有 to 这个搭配，正常语序应该是 turn to A for B， 向 A 寻求得到 B， 对吧？别的 boy turned to his mother
for comfort. 这个男孩子到妈妈那里寻求安慰，但 turn to something 再加 for something 或者 turn to somebody for something 都行，向某人某物寻求得到某个东西。但在本文中为什么先说 for protection 呢？因为这个 to 后面的这个宾语太长了，你看 to 用的是 dreary cliches， 非常无聊的陈词滥调， cliche 是法语了。关于什么呢？关于那些长辈们应该受尊敬的所谓的那些无聊的陈词滥调，就造成这 to 后面那个这个宾语相对比较长。因为这个 cliche 有前置修饰语还有后置修饰语，这个介词短语呢太长了，改变语序 turn for B to A， 本来是 turn to A for B， 改变语序了，这个咱们说过。好，我们再看一看在第24课138页的倒数第二行，咱们还记得吗？看看这句话啊，他说如果我们偶尔看到那些无法用语言表达的事情 glimpse 就无意中一眼瞥见啊，如果说你非要把它说出来，那是很不明智的。utter 表示说、表达的意思。而且 not 也不，咱们在第二课说过，我们也不应该 should 是用部分倒装了，也不应该试图给那些无法理解的事物去赋予任何的意义。in that 这个词啊，后面要不加 in， 要么加 with。如果加 in 呢，是表示投资或者投入时间精力；如果加 with 呢，是把什么什么赋予某个东西。正常搭配是 invest A with B。把 with 后面的东西赋予 invest 后面的这个宾语，但你看 invest 后面没有加宾语，先加的是 with significance 赋予意义，它的宾语在哪儿了呢？一定是后在后面的，要不然句子错了啊。这个 that 呢是一个代词，后面一个定语从句 which we cannot grasp 修饰这个 that， 那个什么呢？我们不能够理解的这个事物。这个 grasp 本来就抓住，派生是理解。怎么翻译呢？我们也不应该试图给那些我们无法理解的事物赋予任何的意义。这个就通顺了，所以把 invest A with B， 因为 A 太长了，或者 invest with B A， 把宾语放到介词短语后面了，也是改变了正常语序。那好，我们再看一看当年我们看过那叫考研真题的片段，看看06年考研英译汉，咱们过一遍，咱们见过啊，看看能不能迅速翻译好。第一个简单，什么是知识分子呢？ intellectual 当名词，知识分子啊。他说我呢倒愿意这样来定义他，我把知识分子定义成是这样一个人， define A as B， 把 A 定义为是 B。 什么人呢？注意定义从句， who has elected as a primary duty and pleasure in life the activity of thinking in Socratic way about moral problems。 elect 在这是选择，它可以表示选举，但选举后面一定是某个人，如果后面宾语不是人是事物的话，就是选择，相当于我们那个 choose， 一般过去时就是 chose。它表示选择的时候比 choose 要更为正式一些。但甭管选举还是选择，它应该是及物动词啊。大家看到后面画横线的斜体字 as a primary duty and pleasure in life， 作为生命中的主要责任和乐趣，这是介词短语。啊，这是这个是一个状语。那宾语肯定后置的，要没有宾语就错了。宾语在哪儿呢？在这儿。思维的活动，什么思维活动？后面还有个定语修饰这个思维活动，就以苏格拉底的方式来考虑道德问题的这种思维的活动呢，这种行动呢，当做生命中主要的责任和乐趣。好，翻译了吧？什么是知识分子？我愿意这样来定义，他是这么一个人，就是选择了以苏格拉底的方式来考虑道德问题的这种活动，当做生命中主要的责任和乐趣，对吧？再看下句，还是当年考研英语英译汉部分，接着说知识分子。它的作用类似于法官的作用，这个 that 是代替前面那个 function 作用，但翻译成中文的话可以简洁一些，可以把后面的作用去掉，它的作用类似于法官。怎么样呢？再加定语从句，必须要接受或者承担这样一个责任，什么责任？ of 引出同位语，做前面 obligation 的同位语，这责任就是 revealing， reveal 及物动词就揭示了什么，但你看到及物动词后面又是加状语了， in as obvious a manner as possible， 用尽可能明显的这个方式去揭示什么呢？那宾语一定在后面了，要不然又错了。The cursory reasoning 推理的过程，什么推理过程？后面还有定语从句修饰的宾语，造成宾语相对长一些，就是把它带到它的决定那里，就使它做出决定的这个推理的过程。相对呢，宾语长状语短，它这个说了这个宾语，把宾语后置，因为宾语后置放在句末，同时有的突出它的重要性，因为句末是个句子里面比较重要的地方。好，你看它的作用类似于法官，必须承担这样一个责任，就是要以尽可能明显的方式揭示出使他做出决定的这个推理的过程，这就好了。我们再看当年的考研阅读真题的一个片段。作为这种发展的一个合乎逻辑的结果，就合理的结果了，怎么样呢？
Separate journals have now appeared. 若干的期刊杂志 ,separate 是分离的各自的不同的、啊、就是很多的一些期刊杂志现在已经出现了。这个谓语动词 have now appeared 就结束了。后面还有个 aimed mainly towards a professional or amateur readership。这个 aimed 我们知道肯定是非谓语动词。因为前面 appeared 有助动词了那一定是谓语动词了。两个谓语动词没有连词连接放在一块撞出这个撞车了肯定错了。那 aimed 不是谓语不就非谓语吗、哎、过去分词短语主要针对或者职业或者业余的读者群的 readership 表示读者群不可数的什么呢它一定是个后置定语啊修饰什么前面只有名词 journals 对吧主干成只有 journals 就是现在呢作为这种发展的合乎逻辑的结果现在出现了若干或者主要针对职业或者业余读者群的期刊杂志 journals 现在已经出现了你看后面这个 aim 的开始到句末那明显是修饰这个 journals 为什么放到句末了呢也太长了而谓语 have now appeared 相对短得多也是改变了正常语序、啊、再比如说我们看那个著名的独立宣言的这么一个片段好我们下面再看一看在当年独立宣言中的一个片段这个大家应该还有印象、啊、叫做 We hold this truth to be self-evident that all men are created equalthat they are endowed by the Creator with certain unalienable rights, that among these are life, liberty, and the pursuit of happiness. 大家应该还记得这个 hold 在书面中可以翻译成认为或觉得就类似我们说的 think, 或者是 feel, 或者是这个 believe. 我们认为怎么样呢这些真理是不言自明的大家注意这个 to be self-evident, 这个搭配明显是做宾语 this truth, 它的宾语补足语。然后紧跟着后面呢三个 that 从句第一个第二个还有这里第三个这明显是同位语从句做前面这个这些真理它的同位语你看第一个真理是所有人生来平等第二个真理是他们被造物主赋予了某些不可剥夺的这个权利然后第三个真理是在这些权利之中最重要的是生命权自由权还有对幸福的追求那么这三个同位语从句为什么没有紧跟在 truth 后边呢因为这同位语从句太长了而宾语补足语相对短得多依然是改变了正常语序为了避免头重脚轻的这个现象所以呢咱们以后在阅读长难句中一个迅速会辨析轻松看懂另外一个在写作中遇到长难句咱们也一定要考虑一下句式的平衡咱们看的越多心里越有根在写的时候更有把握好这句话看完之后咱们再回到这句话这个句中他说呢若干势力在俄罗斯最近被报道了咱翻译的中文是最近在俄罗斯报道了几个势力它的时态用的是现在完成时现在完成时往往强调对现在的影响就什么这个事现在大家可能都知道了众所周知了那么什么事呢再看后面那个后置定语 of people 是人的势力什么人再看定语从句 who can read and detect color with their fingers 可用手指读书和探测颜色这个 detect 可以表示费力的觉察感知就是看到听到或者感觉到那些往往不容易看到听到感觉的东西就说明呢这些人有特异功能但是感觉到的时候还是有些费力的并不像我们用眼睛看的那么真切那么轻松表示这个意思的时候经常有些替换比如这三个词我们基本意思类似都是表示费力的觉察到感知到我们大声来读一下 detect perceive discern 含义是类似的而且在写作时候可以替换我们先看一看这个 detect 的含义 I detectedA hint of irony in her words. Irony, 咱们在三册讲过，叫做讽刺、讥讽。我在他的话中呢，觉察到了一丝讽刺的味道，就是不容易听出来。表面上好像是恭维赞美的话，但我觉得味道好像不太对。觉察住了，敏锐的觉察到了这种东西，费力的感知到，可以用它。那么还有呢，你像这个discern 和 perceive 这两个词都可以替换。你不信，在本文中就出现了。你看，在本文中课文第三行的中间开始。在本文中第四课啊，课文第三行中间开始，这个片段 ，But who can also perceive things with different parts of her skin？ 但同时呢，可以用她皮肤的不同部分去探测东西。这个探测、觉察、感知 ，perceive， 明显是对这棵树中，就这句话中这个 detect 的一个替换。那么 discern 呢，也有类似的含义。我们看一看，在第39课出现了这个词，就是228页第6到第7行。228页的第6到第7行 In the breaking and remaking In the timing, interweaving, beginning afresh The writer comes to discern things in her material Which were not consciously in his mind when he began
再把文章把它重新铺陈，重新来规划展开，再规划文章的时间安排，在情节的交织，再重新开始这样的一个过程之中， in 可以表示在什么什么过程中。这个作家呢 come to 可以表示无意中会觉察到感知到这样一些东西，在他的素材中感知到这个东西，什么东西呢？ Which were not consciously in his mind when he began， 就当他开始动笔写作的时候未曾想到的东西，就是写着写着慢慢灵感就出现了。这个觉察感知往往是不好觉察到的东西， discern 跟本文中的 perceive 和 detect 有异曲同工之妙。再看当年一道考研的真题，He's too young to be able to 什么 between right and wrong， 他是现在年纪太小了而不能够什么对与错，这个 right or wrong 在这儿都是当不可数名词来用，不再是形容词了、那么他太小了而不能感知嘛，不能分辨对与错，对，你看在这里面 discard A 选项是抛弃扔垃圾把它扔掉，这个不同水， discern 是感知到觉察到，这个差不多了，对， disperse 表示分散开，分散散布开，这个不同水，这个 disregard 叫做漠视忽视不理睬，只有选 B， 就费力的觉察感知，说明孩子太小了，这个能力是大人才有嘛，觉察出善恶对错可能孩子没有这个能力，这个三个词可以替换。好，再回到剧中，就是这群人呢能够这个用他的手指就能读并且探测这个颜，能阅读和探测颜色，并且怎么样呢？ And even see through solid doors and walls， 甚至能够看透那些非常结实的门和墙壁。这个 see through 这里是字面意思，就看穿或者看透的意思。看穿或者看透，当然它也可以做一些比喻，一些派生未必从眼看穿了，看透了某人的阴谋诡计呀、有的时候也可以用它。你比如说看报上的句子 ，Beijing administration has seen through Pan Blue's tricks。这个 administration 咱们以前说过可以表示某一届政府，那么北京政府就是北京当局了，已经看穿了泛蓝阵营的诡计，这里不是用眼睛看穿了，是用智慧看透了背后的本质，看穿了诡计。这个 Pan Blues 叫泛蓝或泛蓝阵营，这是指国民党了，在台湾分泛蓝和泛绿，那么这个泛绿就是指的民进党，民进党的国旗是绿色台湾的这国旗绿色基调，而国民党的国旗是蓝色基调的，所以叫泛蓝阵营，对吧？看穿看透的可以用它，但是 see through 意思特别多，咱们的阅读真题和听力里边会看到大量的一些小的变化，我们看搭配不同含义就不同了。比如说有个搭配叫 see somebody through something， 这就不是把某人看透了，什么意思呢？表示帮助某人渡过难关，你看意思就完全变化了， see somebody through something， 帮助某人渡过难关，哪个难关？就 through 后面那个 something， 这个倒霉的事儿。我们看一个简单例子， Her courage and perseverance saw her through the hard times， 这个女孩子她的勇气还有她的毅力帮助她度过了这段艰难的岁月。哎，好了，这是帮助某人度过一个困难的时期，一个度过一个非常倒霉的不愉快的一个事儿。那么顺便记住这个毅力 perseverance 坚韧不拔，这个毅力顺便可以把它记住。好，这是表示帮某人渡过难关。但是我们再变一下，有一个比较常见的搭配，在口语里边听力考试可能用的更多一些，就把困难的事情坚持做完。To see something through， 这可以表示把困难的事情坚持做完，尤其是我们不想做，太累了，太无聊了，咬牙坚持完成。就 see something through， 用这个搭配也行。你看，比如说我说，我们新概念英语第四册呀，这个课程太难了。但是我下定决心一定要把它学完。我说 The English course is very hard to learn, but I'm determined to see it through. 这英语课程太难学了，但是我下定决心 be determined 去干嘛呢？ See through 就坚持咬牙完成，尽管困难但顶着压力咬牙完成，可以用它，就 see something through。这个呢我们在很多的一些美剧中一些大片中都见过，比如咱们看在这个一个老的美剧《绝望的主妇》里面有这么个片段，咱们先看一看他怎么说的。你看是怎么说的，他说 She promised to stand by him and once you make that commitment you have to see it through， 就他呢承诺答应要帮助这个男人的 stand by， 哎呦，又是个常见搭配，
stand by 如果后面没有宾语的话 stand by 叫做旁观看热闹不参与 When we were in trouble in the street the others just stood by in silence 我们在街上有麻烦的时候其他人静静的看热闹但是 stand by 如果加宾语特别是加一个人 stand by somebody 不但不是看热闹而是支持帮助某人你看这搭配多么重要不记搭配的话我们阅读肯定就容易看错了那他承诺要帮助这个男人并且一旦你取下这个承诺的话 make that commitment commitment 在这儿相当于 promise 就是承诺的意思但是 commitment 是多义词可以表示什么信奉啊信仰也可以表示 promise 承诺为什么没用 promise 呢因为你前面用了动词 promise 在口语中也做了替换了对吧你再用名词 promise 不就重了吗 you have to see through 你要坚持咬牙完成说话得算数尽管这个承诺可能太大了完成起来困难但说话算数要咬牙坚持履行诺言这个意思我们把这片段再听一遍看第二遍能不能听得清清楚楚 promise to stand by him and once you make that commitment you have to see it through yeah 好了这是 see something through 就是坚持完成不愉快的事但是我们表示这个含义啊有几个常考的比如这个搭配也用的特别多尤其在听力里面叫 get it over with也是咬牙完成一个不愉快的事注意这个连读啊 get it over with 连在一块 get it over with get it over 本来连读一块是 t 连读叫 get it over 但李老师说过这个清辅音 t 如果前后都是元音声带震动带着一块读块之后它声带也震动起来了所以两个 t 的声音你看 get it over get it over 再叫 with 大声跟老师读一遍 get it over withget it over with get it over get it over get it over with 叫坚持完成你看我们看看老外是怎么读这个我们听听当年一道托福听力真题的片段这是老托福的听力的片段 Question number 24 I honestly don't want to paint the room this weekend Joe Neither do I but I think we should get it over with What does Joe suggest 他问的是 Joe他建议什么？咱们再听第二遍，看看应该选哪一个。Question number 24. I honestly don't want to paint the room this weekend, Joe. Neither do I, but I think we should get it over with. What does Joe suggest? 只要你听懂了 ，But I think we should get it over with. 这个题就好做了。咱们应该选哪一个呢？好大家说应该选哪一个正确答案是 C 选项 They shouldn't delay any longer 他们不应该再耽搁了为什么应该坚持完成不要再延误不要再耽误时间了但为什么选 C 咱们原文再看一看 Question number 24 I honestly don't want to paint the room this weekend Joe Neither do I but I think we should get it over withWhat does Joe suggest? 另一个这个 woman, 这个女人说 I honestly don't want to paint the room this weekend, Joe. 但是 Joe, 我说实话我真的不想啊这个周末再粉刷这个房间了累死了。第二个男人neither do I, 哎呀我也不想我也累得很 but I think we should get it over with. 关键在这儿对吧但是我认为呢我们应该咬牙坚持完成累点嘛把它刷完了就好了就利索了对吧 ?What does Joe suggest?答案当然是 C, they shouldn't delay any longer, 他们不应该再耽搁了。这是 get it over with, 表示咬牙坚持完成。还有一个搭配也用的很多咱们来看一看咬牙坚持完成不愉快的事叫 stick it out, 也行。大家注意这也是个连读口语中这个连读特别重要否则的话你在口语考试中不可能拿高分的啊。你看 stick it out, 连读变成 stick it out, 这个字母 t, 这个 t, 这个 t,又会轻轻浊化成的的这个声音，所以你看 ，stick it out, stick it out, 这个字母 t 还有轻轻的这个的这个声音，我们大声读一遍 ，stick it out, stick it out, 这个说英语这舌头尖的灵活，多练用舌头尖打嘟噜啊，再来一遍 ，stick it out, 咬牙坚持完成。咱们看看，在这个《老友记》中，也是一个老的美剧了。里面有这么个片段，咱们看这个 Rachel 是怎么来抱怨他的工作的。Oh God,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No, honey, I'm sorry. Oh, I want to quit, but then I think I should stick it out.
你看那个 Rachel 呢在抱怨他的工作 Oh God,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你看这里面也是有好多好多一些发音的一些现象 I hate my job, hate my job 这个 hate 这个 t 失去爆破了因为爆破音后面有另外一个辅音的话 hate, hate 舌尖点住那个 t 就没有读出来他没有的 I hate my job, I hate my, I hate my job 前面失去爆破了对吧 I hate it, hate it 这是怎么回事呢最后一个字母 T 还是失去爆破了中间这个字母 T 是连读再加浊化 hate it 读成 hate it hate it 中间这个字母 T 浊化最后 T 听最后那个 T 听不到了跟老师慢慢读一遍 I hate it I hate it hate it hate it 这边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第二个 Monica 说 I know honey I'm sorry 我知道啊亲爱的哎呀我觉得很遗憾 sorry 不是对不起了又不是我搞的吗就是我很遗憾听到这个事儿、这 Rachel 说为什么这个恨工作 Oh, I wanna quit but then I think I should take it out 哎我一方面想辞职 I wanna 是口语中的 want to 口语版本就 wanna 读快了之后有着发音变化但 wanna 这个可不能在作文中写啊这是个比较口语化的用法 but then I think I should stick it out 但同时我认为用个坚持到底不应该放弃很矛盾又想辞职又想坚持下去 stick it out 固定搭配我们再听第二遍看第二遍能不能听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 Oh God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I hate my job I hate it Oh no honey I'm sorry Oh I want to quit But then I think I should stick it out Stick it out 叫坚持下去咬牙完成好这个句子细节呢我们这个说完了下面看看整个句子翻译你看这个句子里面呢首先我们说前面按照中文的语序的时间地点事件来翻译但是后面这个修饰主语的后置定语太长了就不好翻译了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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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的什么什么事例这个太长了定语太长的话中文就没法说了怎么办呢咱们以前说过中文呢更像一个这个竹子而英语像大树因为英语经常有嵌套结构你看英语好比是大树主句就是这个树干然后呢从句分叉了分了两个叉然后上面又分叉又有从句里面又非谓动词独立主格又套着很多嵌套结构它就跟大树一样枝繁叶茂而中文中呢是竹子一节逗号一节逗号一节逗号这一节一节的是竹节型的所以在英语中如果嵌套结构比较复杂的话在中国话就不好说了咱们只好把这个大树砍成竹子把接口的地方砍折了加上逗号逗号嵌套结构改成并列结构就好了你看咱们是这个尝试把后面那个长长定语从句改成并列句是不是这么来翻译最近在俄罗斯报道了几个事例把定语从句拆开了怎么说呢有人能用手指读书和谈辨认颜色的话甚至能够看穿比较厚实的门和墙壁哎，这个翻译好了你看是不是像我们听新闻联播一样的最近在俄罗斯报道了几个事例有人能用手指读书会变成颜色甚至能够看穿结实的门和墙壁特别通顺这个所以呢我们记住在英语中比较复杂的嵌套结构在中文中可以用一个并列句来把它改变成竹子用逗号搁到一块就行了你看在英语中如果定语太长的话中文中只能用并列句比如说你看如果这么一个句子在中文中就非常别扭比如说我昨天晚上八点半在王府井大街门口看见一个老爷子什么老爷子呢是个80来岁的头戴白帽身穿白袍足蒸白鞋手拄着蹦白白白棒棍这么个老爷子你看这个句就非常费劲英语中可以说一个老爷子被我看到了然后呢在王府井大街然后在昨天晚上然后再描述呢他是这么的一个头戴白帽身穿白袍足蹬白鞋手拄着蹦白的白白棍的 老爷子但是我们发现这中文按照中文语序时间地点事件把修饰语改成并列句就好了、昨天晚上八点半在王府井大街门口看见一位老爷子这位老头头戴白帽身穿白袍足蹬白鞋手拄着蹦白的白白棒棍句号、改成小并列句就好了、这个句子跟刚才的句子有异曲同工之妙、好这第一个重点句我们先看到这儿好我们接着来看第二句、第二句话说One case concerns an 11-year-old schoolgirl, Vera Petrova, who has normal vision but who can also perceive things with different parts of her skin and through solid walls. 这句话又比较长，咱们先看看语法成分的分析。
这个前面白颜色的依然可以看到句子的主干结构，对吧？他说最近有个事例，就是关于什么呢？关于一个11岁的一个女学生。这个 concern 是及物动词，叫关于，相当于 be about， 咱们一会儿会讲这个词啊。然后后面这个 very Petrova 画横线的部分，明显是做前面这个女学生她的同位语，这个人名字叫 very Petrova， 就是这个人啊。然后后面这个 who 开始一直到句末的当然是一个定语从句，但是两个定语从句并列，第一个是 who has normal vision， 然后第二个是 but 后面的 who 引导第二个定语从句，两个定语从句并列关系，中间用并列连词 but 来连接，只不过 but 表示转折的含义，它是并列连词，两个定语从句并列来修饰前面这个 Vera Petrova， 也就是这个11岁的女学生，这是一个这个复杂的并列式的定语从句。那么我们就先看一看这个本文中这个 concern 这个词特别重要，它表示关于。这个关于呢，它是个动词，就相当于 be about somebody or something， 关于某人或某事。这个词咱们要注意，为什么呢？因为大家的写作中表示关于一般都会这个 about 这个词，一般大多数人都用这个词。你像本句中呢，很多同学自己写就会说 one case is about an 11 year old is about， 会这么写。咱以后书面中不妨换成 concern 这个及物动词来代替 be about 这个结构。这个知识咱们在第三册的第七课残超鉴别组咱们就讲过，咱们先复习。这个我们看第三册第七课中的一句话啊，他说 A recent case concerns Jim Butlin whose fiancé John runs a successful furniture business。 你看这里边也出现了 concern， 这句型跟本文中如出一辙啊。他最近呢有一个事例是关于 Jim Butlin 这个女孩的，她是谁呢？后面也加了一个定语从句，跟本文中也是一样，加定语从句修饰前面那个人是谁啊，就是她的未婚夫约翰经营了一个非常成功的家具公司，是这么一个啊。你看我们经常说一个事例关于谁的，后面再用定语从句描述这个事儿就好了。比方说我们类似可以写个句子啊，最近一则新闻是有关于罗京的，他是中央电视台的一位著名的播音员，结果因为癌症而去世了，很不幸。当然这是一则旧闻了啊，比方说我们描述这个事儿的话看看怎么说，咱们来复述一遍。那么有关于罗京的是不是可以用 concerns 罗京就好了，后面他是谁可以加个同位从句可以加个同位语他这个著名播音中央电视播音员，然后呢加定语从句说这个人因为癌症而去世的，因为某事而死，如果是一个因为疾病的话一般用 die of something 就好了。咱们试试看啊，最近一个新闻主语是那是 a recent news， 上来就错了，为什么？ news 新闻你见过可数名词吗？有没有 two newses？ 当然没有啊，不可数的。如果要加 a 的话加量词， a recent piece of news concerns 罗京，这人是谁呢？popular 非常有名气的受欢迎的 CCTV newscaster 新闻播音员who died of cancer 就好了。你看这句话呢非常漂亮，最近一则新闻是有关于谁的？罗京的。他是谁呢？一个中央电视台一个著名的新闻播音员， newscaster 是比较美式的用法，当然我们有的时候用的 newsreader 也行，把那 caster 或者 reader 就读阅读者这个也行然后再说出什么事了叫 who died of cancer 就好了。你不能去掉这个 who， 如果去掉 who 的话，那么就等于这句话中两个谓语动词撞在一块，里面 concern 注意是谓语动词宾语后面呢加了一个定语从句，是这么一个结构。所以这个 concern 表示关于特别重要，希望大家把它牢牢掌握。但是呢 concern 这个词很有趣，为什么呢？它表示关于既可用主动的这个 concern， 也可用被动后面加 with， be concerned with 也是关于的意思，所以这个主动和被动意思几乎完全一样，concern 或 be concerned with 都可以表示关于，这就很讨厌了。比如说我们说一本关于音乐方面的书，这是个名词短语，中心词就是 a book， 关于音乐的，如果用 concern 这个及物动词呢，那么就用现在分词短语到后置定语了，叫 a book concerning music， 对吧？它是主动的吗？及物动词吗？关于音乐的吗？ concerning music，把 concerning 是一个非谓动词，因为 concerning 表示关于是如此常见，甚至很多字典直接把这个 concerning 就看作一个介词了，就相当于介词 about， 对吧？但其实来自于这个及物动词它的现在分词这个形式。对，但如果用 be concerned with 来表示关于音乐的一本书呢，那就把 be 动词去掉，直接用过去分词短语了，是不是可以说 a book concerned with music？ 大家发现两个搭配都对，对，都是这个非谓动词的后置定语，一个是现在分词，一个是过去分词，因为一个是主动，一个是被动的，都算对，都可以。
好，再回到剧中。最近事例是关于一个11岁的女学生，叫 Vera Petrova， 这女孩子的名字了。怎么样呢？ Who has normal vision？ 这个 vision 在这儿是视力的意思。视力正常，咱们记住叫 have normal vision， 叫视力正常。He has normal vision， 这个人视力正常，我们就会说了，见过再写，听过再说。如果我们说视力非常棒，可以用 have good vision 或 have perfect vision， 完美的视力，或者 have a 20/20 vision， 在美国20是最佳视力了，就跟中国的 2.0 类似，叫 have 20/20 vision， 视力非常棒。同样的，如果视力比较差呢，像李老师近视眼很严重了，就还会说 have bad vision， have poor vision， 会比较拽一点，叫 have defective vision， defective 叫有缺陷的，视力有缺陷就好了。我们把这个有缺陷的这形容词读一下， defective， defective， 这指某人视力正常，视力好，视力差，可以这么说。那视力如果比较差的话，又像远视啊，近视啊，比如说近视的，咱们可以用 nearsighted， 或者英联邦国家都用 short-sighted， 美国用 nearsighted， 英国人就 short-sighted， 这个也行。那远视呢，在美国用 far-sighted， 你看美式的这两个用法跟中文更像，近视、远视，对吧？但在英联邦国家一般叫 long-sighted， 英式翻译就 long-sighted， 叫远视的，可以这么说。还有呢，我们的这个眼科医生叫 ophthalmologist， 还有一个验光师、配镜师叫 optometrist 或者叫 optician， 等等，这个词个儿比较大，咱们把它读熟了就行了。先看第一个，叫眼科医生，跟老师大声读一遍。Ophthalmologist， 这个 pH 规则发音发 F 那个 F 这个声音， pH 要吐舌的，叫 ophthalmologist， 这么一个声音，稍微快一点， ophthalmologist， ophthalmologist。 好，下面呢是配眼镜的验光师、配镜师，那么两个搭配都行，都可以啊。我们先读第一个， optometrist， optometrist， 再读下第二个，Optician， Optician， 这叫验光师或配镜师。本文中说了，这个女孩视力正常，但怎么样呢？ Who can also perceive things， 这 perceive 我们看到就是刚才出现过的 detect， 叫探测、探查，对吧？咱们说过，用什么呢？用皮肤不同的部分可以探测东西，甚至还能穿过结实的墙壁。那么这个能力，后面说了， Disability was first noticed by her father，这个能力一开始呢是他的爸爸发现的。怎么发现的呢？下面描述这事，看下句。 One day she came into his office and happened to put her hands on the door of locked safe。 有这么一天呢，他这个就到了爸爸的办公室里面去，并且碰巧呢刚好就把手放到了一个锁着的保险柜的门上。这个前半句都很简单，我们看后面那个碰巧把他的手放到了门上， happen to put her hands on the door， 这个 happen to do， 这是新概念英语第三册第三课一个重要知识点的复习，就是碰巧发生。 happen to do 表示某事碰巧发生，因为我们如果用 happen 表示发生的话，那么后面加 to， 这个 to 应该是介词，对，表示某个事情发生到某人身上，比如说他出车祸了，我们可以说 a carAccident happened to him， 但那个 to 是介词，但我们记住 happen 后面加动词不定式 to do， 那么一定翻译成某事巧了，碰巧发生，是这个意思。表示这个含义的时候还有另外一个版本，就是我们可以用 it happened that， 这个句型不能翻译成它发生了，就是某事碰巧发生了。当然这 it 呢，理论来说是形式主语，后面的 that 从句是主语从句，这个 happen 根据时态可能是 happens happened， 当然可以做一些时态的变化。这个我们看一些简单例子，比如说我碰巧在城里碰到一位老朋友，我碰巧在城里遇到一个老朋友，这个碰巧比如说像 happen to do 吧， I happened to meet an old friend in town， 碰巧了遇到一位老朋友，对吧？或者用第二个句型呢，一般过的是 it happened that I met an old friend in town，这个时候就用 met 了，因为刚才 meet 是动词不定式里面用动词原形，这里在从句中还是一般过的是碰巧我在城里遇见了一位老朋友，这两个句型可以替换，都可以啊，这个是都可以的。这是碰巧，我们在三册的第三课曾经讲过，这是一个复习啊。同样的，其中那个动词 happened 可以替换，我们可以换成 chance to do 或者 a chance that， 意思完全一样。这个 chance 在这当动词来用，
同样的 it change 这个 change 都有时态的这个可以做出相应的变化。还说刚才那个事儿，我在城里碰巧遇见一位老朋友。I chanced to meet an old friend in town. 第二句话咱们先说一说 It chanced that I met an old friend in town 就好了，跟刚才那个 happened to do it happened that 变化一样，注意里面有相应的时态的变化就好了。但是我们说碰巧发生搭配特别多，还有一个容易翻译错的就是 as it happened。 当然根据时态可能是 as it happens as it happened 做相应时态变化就行了，这个不能翻译成当它发生时没有人发生，就是碰巧就好了，就是表示碰巧。这个我们同样可以说碰巧我在城里遇见一位老朋友。As it happened, I met an old friend in town 就好了。而且这个 as it happened 这个结构一般来说多是放在句首，而且后面一般加逗号比较常见，就说完话之后呢，说完这半句话之后呢，喘一口气加一个逗号。我们来看一下当年的托里这个当年的叫托福听力真题，咱们看看里边是怎么说的。Question number 33. I don't imagine you'd have time to help me with this. As it happens, I would. What does the man mean? 他问 What does the man mean? 这个男的说的是什么意思？咱们再听一遍。Question number 33. I don't imagine you'd have time to help me with this. As it happens, I would. What does the man mean?这个男的说的是什么意思呢？ As it happened, I would. 好，正确答案是 B 选项， He can help the woman. 他能够帮助这个女人。为什么选 B? 咱们看看原文。Question number 33. I don't imagine you'd have time to help me with this. As it happens, I would. What does the man mean?第一个女人说 I don't imagine, 这里面是否定前置，在中文中呢可以把这否定放在从句中，对，哎，我想你可能没有时间帮助我做这个事儿吧，您现在这么忙啊，而不要翻译成我没有想象，对，是我想您可能没时间帮我做这个事儿吧。第二呢说碰巧我有时间 as it happened I would, 刚好有时间什么意思呢？这个男人能够帮助这个女人，这是 as it happened, 根据时态可以相应做 happens 或 happened 这个变化，这个表示这个碰巧也是一个非常常见的用法，一个常用搭配，希望大家记住。好，那么表达这个偶然的这个碰巧啊，这个搭配也特别多。我们下面看一些介词短语当状语，或者是一些副词当状语。这三个呢，一般来说可以替换，都可以表示碰巧。我们大声先读一遍 ：by accident, by chance, accidentally， 都可以表示碰巧。那像刚才那句话一样，可以说碰巧我在城里遇到一位老朋友。I met an old friend in town by accident, by chance, 或者 accidentally, 这个都可以。注意，意思是完全一样的。注意，他们只不过是在句中做状语来用就好了。那么我们再看，还有一些比较固定的搭配，比如说，你看这样一个习语，这个习语里面没有人称和时态的变化，都得这么说，都得这么说。我们大声先读一下 ，As luck would have it, as luck would have it。最后这个 have it 最后那个它还是失去爆破，这个甭管是什么时候发生里面都得用 would， 这个没有人称和时态的变化了。我们再大声读一遍 as luck would have it， as luck would have it， 这个一般也是呢后面加个逗号比较常见，跟句子其他成分分开，就说完之后呢喘口气，逗号不就停顿一下吗，对吧？ as luck would have it I met an old friend in town， 碰巧我在城里遇见一位老朋友。注意这个 as luck would have it 不要受到表面文字的影响，尽管里面有一个 luck 这个字，但这个未必是好事，只要是碰巧都行，未必是好事。遇到老朋友可能是开心的事，但倒霉的事一样可以用 as luck would have it， 未必一定是好事。我们还是听当年一道托福的听力真题的片段，咱们大概先听一遍，看看能不能听懂大意。You do look cold. What happened? I've been standing outside in arctic temperatures for over an hour waiting for a busOver an hour? But I thought your apartment was only a 10-minute bus ride to campus. Under normal conditions. But the bus was delayed because of the weather. And when I stepped into a drugstore to call home for a ride, the bus went by. As luck would have it, there was no one at home, so I had to wait another 45 minutes for the next bus. That's Murphy's Law, isn't it? What was it he said? If anything can go wrong, it will.
Well, we've still got 20 minutes to gather our wits together. 好，这是一个两个人的长对话，里面比较复杂，咱们看一看他究竟说了些什么。第一个，这个女的说 You do look cold, what happened? 你确实看起来啊，浑身都凉透了，出什么事了，怎么冻成这个熊样了呢？这个 do 是的确，加强语气。那第二个男说 I've been standing outside the Arctic temperature for over an hour waiting for a bus. 就是用了完成进行时，表示动作一直持续到现在。那就是我一直呢站在这个外边这个冰天雪地之中啊，像北极一样的温度，这个 Arctic 本来叫北极的，拍上就非常冷的这温度中站了一个多钟头了，在干嘛呢？伴随状语出现，在等公共汽车呢，这么一个。第二个女的一听很惊讶， Over an hour, but I thought your apartment was only about 10 minutes bus ride to campus. Over an hour 是个连读，Over an hour 怎么着，一个多小时了，但是我原以为 I thought 是原以为的一般过去式了，你都住的这个公寓离校园不仅有十分钟的公共汽车的车程吗？ A 10 minutes bus ride to campus, bus ride 就公共汽车的车程了。这男的就说了，解释了，是啊， Under normal conditions, 在正常情况下十分钟是坐车能到，但是呢 But the bus was delayed because of the weather, 那因为天气不好呢，这公共汽车被耽搁了，延迟了，今天很冷，可能下雪了，地滑，所以后面说呢 And when I step into a drugstore to call home for a ride, the bus went by. 当我呢 step into 走进了路边的一个 drugstore 呢，有人翻译成药店，这个不是太准确啊。它不但卖药，而且卖一些零七八碎的一些什么日常百货用品，就是什么春天卖凉粉，夏天卖汽水，秋天卖花生，冬天卖瓜子儿，小杂货铺就叫 drugstore， 路边的小超市啊。那么给家里打电话让人开车来送我一段 for a ride， 不是说爸爸来我骑着你走，让爸爸开车送我一段， He asked me for a ride， 他请求搭我的便车，就这个意思。结果呢公共汽车轰门口过一辆车， go by 是过去了呗，刚好错过一辆公共汽车倒霉了。 As luck would have it there was no one at home， so I had to wait another 45 minutes for the next bus。 碰巧呢家里边还没人，你看 as the won't have it 是碰巧，后面一般加逗号跟句子其他成分分开，这个家里没人是倒霉的事啊，我希望家里有人能开车送我嘛。你看一样可以用 as the won't have it， 看起来这个碰巧是没有感情色彩的，好坏都行。所以我不得不再等40分钟等下一趟火车，所以下一趟汽车，这为什么等了这么久啊。最后女的很感慨， That's Murphy's law isn't it， What would I said if anything can go wrong it will，这就是著名的墨菲定律嘛，对吧？他们会说，哎，这句话是怎么说的来着？哦，是这么说的 ：If anything can go wrong, it will。如果事情能变糟的话，它几乎一定会变糟。这是所谓的 Murphy's Law 墨菲定律，倒霉的事情总是倾向于发生。后面 ，Well, we still get 20 minutes to get our wits together。他说，哎，现在还有那么20分钟，来镇静一下，平静一下。Get our wits 不能翻译成收集智慧，就是平静、镇静 ，calm down。Calm ourselves down， 平静下来，不着急，还有二十分钟呢，依然能来得及。这个，好，我们把这个原文看完了，我们再看着原文再听一遍，看看能不能把每个地方声声入耳，丝丝入扣，每个细节都听清楚。好，我们再听一遍。You do look cold. What happened? I've been standing outside in Arctic temperatures for over an hour waiting for a bus. Over an hour? But I thought your apartment was only a 10-minute bus ride to campus. Under normal conditions.But the bus was delayed because of the weather, and when I stepped into a drugstore to call home for a ride, the bus went by. As luck would have it, there was no one at home, so I had to wait another 45 minutes for the next bus. That's Murphy's law, isn't it? What was it he said? If anything can go wrong, it will. Well, we've still got 20 minutes to gather our wits together. 好，这上面我们总结了一下表示碰巧，咱们生活中常用，考试中常考的几个搭配。咱们再回到课文里面来。那有一天呢，他进到办公室里面，碰巧把手放到了一个锁着的保险柜的门上。这个 safe 当名词来用，就是保险箱、保险柜这个意思。然后呢，出现奇怪的事了。Suddenly, she asked her father why she kept so many old newspapers locked away there, and even described the way they were done up in bundles. 这句话有稍微长一些，依然先看看句子成分分析。Suddenly.副词表示突然间，他问他的爸爸，问他爸爸什么呢？这个后面 why 引导的黄颜色的句子到第三行结束，那当然是做 ask 的宾语从句了。
问为什么他把这么多旧报纸都锁在那个地方，就锁在保险柜里了。这个 keep 是中性的动词，后面那个 locked away there 是过去分词短语，当宾语补足语，它搭配是来自 keep something， 把某事保持处在某个状态，后面是这个locked away there 过去分词做补充说明前面报纸的补足语，叫 keep 的固定搭配 keep something， 后面加各种成分做补足语，后面加形容词啊、介词短语啊、非谓动词啊都行，都可以。好， and 引出第二个并列的句子，它的主语还是那个 she， 所以第二句话就不用说 she even described， 那个 she 被去掉了，因为这个第一跟第一个主句并列嘛，并列就重复的这个主语就没了。甚至可以描述出这个方式，什么方式呢？就他们是一捆一捆被放在那个地方，被捆好的，放在保险柜里的，就是突然间看穿了保险柜的门了，而且能够看清楚，大概是一捆一捆报纸捆在那儿。后面这个 they were dynamic bundle 是定语从句，修饰先行词的 way 这个方式。为什么后面省掉了关系词？咱们一会儿会解释啊。好，这是这个大致的语法成分的分析。下面看一些句法的知识。首先，这个 locked away， 这个大家可能不会用。locked away 表示锁在安全的地方。lock something away 或 lock something up 本来是个这个及物动词，在这儿呢，因为过去分词短语是被锁在保险柜中，所以呢，就用了过去分词，这宾语呢。就变成他逻辑主语了，被锁起来了，对吧？这么个意思。那我们看一个简单例子 ：He locked his money away, or he locked his money up in the safe。他把他的钱安全的锁在了保险柜里边，就是把某个东西锁好，锁在安全的地方，就 lock something away， 不是锁没了啊，也不是锁在上面。这个后面的副词是没有什么确切含义的，就是表示锁好，锁在安全的地方。那么，为什么把这么多保险柜？这么多这个旧报纸锁在保险柜里呢 ？Locked away， 这个说明报纸被锁的那个地方。甚至呢能描述 ，and even describe the way， 描述这个方式，什么方式 ？They were done up in bundles， 他们是被一捆一捆这个捆好绑起来放在了保险柜里面。这个的 way 后面省掉了关系词，省的是什么呢？可以相当于省掉这几个字。The way 表示方式。当然也有时候表示某个方面都行，都可以用 the way 啊。这个时候后面跟定语从句呢，它一般来说最常见的有三个形式。第一个就是用 in which， 因为这个 which 呢就指代前面这个 the way， 甭管是表示方法还是表示方面，都是跟 in 搭配，在很多方面 in many ways 也是用它，所以用 in which 来引导。但是这个表达特别的庄重，特别正式，一般在非常文气的书面中咱们一般才用啊。而一般呢，咱们一般的更简洁的用 that 什么什么，本文中可以用 that 引导是可以的，但是注意这个 that 在这里不再是一个关系代词了，它是关系副词，因为它相当于 in which， 相当于 in which。第三个形式最简洁，就在本文中的把关系副词去掉，或者把 in which 把它看作去掉都行，直接跟定语从句。本文中用的是第三个非常常见的用法，这三个形式都对，但 in which 一般只用在非常文气的书面中。后面两个用在什么场合就都可以了。这个我们再看一些例子，比如三册的第27课不买也不卖这棵树。三册的27课他说 The conditions of society are such that skills have to be paid for in the same way that goods are paid for at a shop。 但社会的情况就是这样，是哪样的？技术必须掏钱买，正如 in the same way 也是方式了。注意后面 that goods are paid for at a shop， 大家看到 that 根本不是关系代词，这句中主语、宾语、表语都不少，但只是个关系副词，相当于 in the same way。那么它不是这个相当于 in which 吗？这 which 就是那个 the same way 吗？就相当于 in the same way 的意思，在定语从句里面当状语来用，这是关系副词，相当于 in which。当然，你可以把它去掉，直接说 in the same way goods are paid for at the shop 也是完全正确的，这个也行。那么我们能不能用 in which 呢？是可以的，但只用在非常文气的场合，比如说在44课里面257页11行到14行，257页的11到14行。44课文化的模式，这句话比较难，具体的讲解咱们在44课里会说，咱们先看个大意就好了。 John Dewey 就美国的大教育家也是哲学家约翰杜威，这个我们当年的胡适先生去美国读书，他的老师就是这个教育泰斗约翰杜威。这个约翰杜威呢曾经非常严肃地说，这个 in all seriousness 是状语，非常严肃地说，后面的 that 从句是做说的宾语从句。 The part played by custom in shaping the behavior of the individual
就是这个风俗在塑造一个人的行为方面所扮演的这个角色或者发挥的作用。它来自 play a part in 这个搭配，在某方面发挥什么作用，扮演什么角色。The play by custom in shaping the behavior of an individual 整个一大堆是过去分词短语修饰这个 part 这个作用或者这个角色。然后 as against 是表示与什么什么相比，这固定搭配。与什么呢？ Any way in which he can affect traditional custom 与他能够对传统风俗任何方面的影响相比。在这里面这个 way 翻译成方面好一些，但无论是方法还是方面，它都是跟介词 in 搭配的。定义从句 in which he can affect traditional custom， 你看用的是 in which， 非常文气。我们可以把它去掉 any way he can affect traditional custom， 完全正确。或者你用大家听到也对。那么就好像是什么呢？就好像是他母语的全部词汇量与那些在婴儿咿呀学语的时候被父母亲所采纳到家庭的方言里边的那几个字相比是一样的。Vernacular 本来就方言土语了，家庭的方言呢，就是家里人能听懂，外人听不懂。就婴儿咿呀学语的时候，说咩咩咩咩咩，别人不懂，妈妈懂，嗨，宝贝儿要尿尿了，这个咩咩就变成了家庭的方言了。但家庭方言这几个字儿，可能咩咩就俩字儿，但母语 mother tongue 是母语了，全部词汇量比后面可多得多呀。是什么意思呢？哎，风俗在塑造一个人的行为方面发挥的作用，与这个人能够对传统风俗的任何影响相比，就好比是他的母语的全部的词汇量与他在婴儿咿呀学语的时候被爸爸妈妈接受那个咿呀相比是一样的，前者比后比者大得多。就是风俗对人的行为影响巨大，但人的行为对传统风俗影响是微乎其微的，就这么一个意思。这个 English 用得非常重视。我们再看一个例子，这是在折翼写作，就是官方范文，那么有一个这范文后的评语，我们看是怎么说的，就是对官方范文的评语。 One of the strengths of this essay is the way in which it thoroughly considered the opposing claim. 这篇文章它的一个 strength 在这儿，本来不是力量了，就是表示优点了。一个优点是什么呢？就是这样一个方式。什么方式？注意 in which it thoroughly considered the opposing claim，就是在这个方式中，他非常这个文章呢，这个 it 指文章非常彻底的考虑了对立观点。就是文章为什么很棒呢？考虑对手观点，这样的话我们的文章更有说服力。这个 in which 可以换成 that， 也可以什么都不加，你可以加 in which 比较正式的这么个结构啊。好，这是看到 the way 后面的定语从句特殊的关系副词可以省略，甚至关系副词相当于 in 加关系代词 which。跟它类似的呢，表示时间的这样的名词，后面定语从句也有类似的一些用法。比如说，他在这儿的那个时候，你看先行词是 the time， 表示时间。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定语从句引导的时候，四个表达都常见。第一个叫 when she was here， 用 when 可以；还有那种 at which she was here， 当然用 at which 最正式了。这个 which 呢代替这个 time， 表示这个时刻、这个时间，用 at 搭配，所以 at which。第三一个用关系副词 that。这个 that 相当于 when， 相当于 at which， 所以它是关系副词。最后一个什么都不加， the time she was here 就行了。在什么都不加的时候呢，这个 the time 就比较像连词 when， 好像一个时间状语从句一样。所以很多呢书把这个 the time 这个时候看作连词引导时间状语从句，但其实理论来说还是这个名词后面加了省略了关系副词的这个的定语从句，只不过这个时候 when 加上也行，去掉之后呢 the time 就好像是 when，跟连词类似了。同样的表示他到的那天，那只是把 at which 换成 on which 不就好了吗？因为那天不是跟 on 搭配吗？ The day when she arrived， 他到的那天，或者 the day on which she arrived， the day that she arrived， the day she arrived， 所以这里面 that 依然是关系副词，相当 when 或 on which 就好了。好，再回到句中，甚至能够描述出这个方式，哪个方式呢？They were done up in bundles，这个 they were done up like to do something up， 这个主动结构 do something up 什么意思呢？就相当于动词 fasten 捆起来的意思，把某东西系起来捆起来，这个意思。主动被动都可以，比如说先看主动的 he stopped to do up his shoelace， 他停下来了来系鞋带。 do up 表示系起来嘛，捆起来来系鞋带。被动也行， all the packages are done up and ready for the post，
所有的包裹都已经被系好捆好了，并且可以邮寄了。这个是 duo 系捆的意思。所以本文中就是那个报纸啊是被捆好的， in bundles 就一捆一捆的捆好的。这个 bundle 可以表示一个捆儿、一束，甚至一个包裹、一个包袱都行。在前面加 in 呢，是表示跟一个这个量词了，一捆一捆的，一群一群的，三三两两的，一对一对的，一般跟介词 in 搭配，而不是在这个捆里边啊。比如说看例子 ，lions often hunt in pairs， 这狮子捕猎一般是一对一对的在捕猎，这个 in pairs 不是在对里边，而是一对一对的跟这个数量词。再比如说看这句话 ，people began to arrive in twos and threes， 怎么翻译呢？人们开始三三两两的来了，三个一群，两个一伙的，跟一个表示数量的这种量词，跟 in 跟这种词搭配，而且一般是复数，后面加复数的名词。本文中是一捆一捆的，跟这两个例句有异曲同工之妙。好，这个第四课第一段跟老师我们就学到这儿。